那现在启动随身系统，然后启动 Eric 6，从这边开启网志专案，然后购它，然后把406232224丢进去。接下来更改网志专案，然后在 Eric 6的 Project 先新建一个专案，没有啦，人会这样嘛，对不对？资料夹就选在 Y 草的 Temp。偶尔发现一下没关系。这边我新建一个资料夹叫 W8，存在这里面。好，然后新建一个 New From， 然后 delete。这边就再新建一个资料夹，一样 W8。档案名称就是打406232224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开始做小算盘。这边有 push button 跟这个，然后在这边 layout 这边有 layout in the grid，然后把它做成像小算盘的形状。
我想说回复不回来。地板那一圈没吃，就是哪有地的，哪有一圈，哪里有？对说，太好了。因为你撞就是过头，或者就是撞一下，然后都不知道跑哪去了。干他，干他！干，快干！干爆！还有一个那种，啊，后来改那个头台方向打出来，动不了。好，上跑打你，过来打。来，开打啊！哎呦！开打，开打！然后大概就这样子，先 save 它。好。应该是没什么大问题。
然后大概差不多就这样。